讲到买厝的问题，唔是少年人唔摒事，是即摆厝价有影是买袂起。基自团体参立为今仔日召开线顶记者会，讲伫咧这疫情期间，市中心以外厝价颠倒是抢悬，其中伫新北市囤厝的数量是上界多，可能是造成这个厝价落无来原因。因来要求政府着爱公开这10年来的资料，也着爱推动社会主体。全国三级警戒加上7月房地合一税2.0起果，厝价煞颠倒抢悬。有立委提出相关厝价指数，以新北市来讲，各区拢起价，尤其三营地区厝价因为捷运基地收费，年变动率达到9%，是前几名。高价区块现在来说，可能利润并不是那么多，所以其实对于这些低价区域上面来说，它很容易，如果加上重大建设，就会吸引到一些买方或者资金布局者的一个转进。青年连2000区拢买不起，但是有厝通坑的人却愈多。有立委照财政部最近公布的废徛家用房屋规划统计资料，发现新北市有买7.2万人，是全国上多，内底国较有7人囤厝超过5间以上。因认为，唔是厝无够，是厝拢伫少部分人的手中。它要有一个历年的状况，例如说，如果用这样的做法，我们如果有可以统计过去10年的状况，养蚊子也不拿出来使用，那我觉得这个部分可能是要透过囤房税这样的一个机制来去做一个处理。基自权团体要求政府应该通过囤房税，嘛爱公开历史废徛家甲徛家的资料。立委嘛认为，就爱全力推动社会主体，才通达到基自政治。记者陈阿文调随台北报道。